是回报给有激情的人，丰收是馈赠给勤劳、勇敢、坚毅的人。当你怀抱激情，脚踏实地，奋勇向前，那么你的人生必定处处充满着丰收与希望的喜悦。企业亦然，当它具有啃黄牛的品格，勤劳、夯实、忠诚、责任、勇敢、坚毅，以及面对荒原时那种奋蹄向前的果断和激情，那么它的现在和未来必定璀璨辉煌。驱车走在上海金山区廷尉公路上，远远就能望见双利集团。面对今天的双利集团，也许谁也不会想到二十几年前地处浙江温州的那家小规模企业，这就是今天双利集团的诞生地。2002年4月24日，双利落户金山，从此掀开了崭新的一页。从温州到上海的跨越，从4000平方米到20万平方米的拓展，从小规模起步到集团公司下属5家公司的集团企业的升华，这是20多年来双利的夏董在大江南北留下他憨厚微笑和辛劳汗水的结晶。正是夏董亲历大江南北，才开拓了双利今天的国内外市场。正是像啃荒牛一样的这种坚毅、诚信和不断耕耘，才有双利今天的博大与丰厚。目前，双利集团注册资金1.5亿元人民币，固定资产5.5亿元人民币，占地18万平方米，办公和生产建筑面积为8.1万平方米，现有员工480人。集团无论在技术、装备规模，都是国内从事不锈钢系列产品生产制造的领军企业。集团下属5个子公司，分别从事不锈钢原材料、钢板、无缝、有缝钢管、系列管道配件、钢制法兰的生产和制造、进出口贸易业务、物流仓储，使公司产业分布形成完整的产业链，从而构成不锈钢一体化的经营，是目前国内不锈钢行业最齐全的生产基地。同时，公司建立了完整的质量管理体系，先后获得国家质检总局颁发的特种设备制造许可证，德国 TUV 颁发的 ISO 9001:2000质量体系认证，德国 AD 规范的 WO 材料认证，欧盟 PED 9723EC 产品认证。公司在不断提升产品质量的同时，与国内科研设计部门联合建立产品研发机构，专业从事新产品的开发和设备的技术改造，使生产技术能力不断提高。公司主要产品有不锈钢棒材、板材、系列无缝、有缝钢管、系列高中低压管道配件、锻制法兰等。材质有碳钢、合金钢、低温钢、奥氏体不锈钢等，产品品种规格齐全，满足了市场需求。产品广泛应用于国内外石油、化工、电力、造船、造纸、制药、机械加工各领域。大庆石化、吉林化纤、吉化、辽化、兰化、乌石化、温州电厂、井冈山电厂、吉林纸业、浙江海正药业、台湾中鼎股份等，营销网络遍及全国各省市区，
同时产品出口美国、德国、英国、日本、韩国、东南亚等地，如日本五星星株式会社、日本岩井株式会社、 Yurka 非 Vista PVT 公司、 Hatima Cuproton Tabellum 公司等。双利集团还专门成立了物流公司，利用先进的电子网络和物流管理软件，确保及时准确把高品质高标准的产品和服务交给世界任何一个角落的客户，这就是双利的宗旨。企业是社会结构中的一个组成细胞，它的价值在于能为社会承担多少责任，同时能为员工承担多少责任。正如双利集团把承担责任作为企业的使命，支撑着双利一路走来，成为今天中国的不锈钢行业领袖。作为行业领袖，双利集团一直在努力如何让自己的作为更大，而把消耗降到最低，着重在节能、降耗、减排上做足文章。在整个环保型经济中，我们着重突出亮点，除尘器有效保证了烟气的补给，控制噪音和清洁排放，在脉冲类带式除尘技术经济指标中达到四项世界之最，结构最简单，占地最省，阻力最低，布置最灵活。 SVC 无功补偿起到了提高电力系统的待载能力、净化电网、提高电能质量的作用，用可控硅自动调节电抗器补偿无功是这项技术的核心。还有水处理系统等，正因为双利的努力，让我们看到了现代工业文明与原生态的相依相融。三座现代化的生产基地被三条自然河道环抱，三座桥连接其间，桥下河水碧波荡漾，生机盎然，桥边绿草如茵，繁花似锦，桥上车来人往，欣欣向荣，充分展示了人与自然的和谐，人与社会的和谐。双利人遵循的核心理念就是责任、诚信，对客户的责任和诚信。企业的战略规划既高瞻远瞩又脚踏实地，把企业的发展与社会的发展相结合。胸怀责任的人目光更为远大，双利也是，在年年丰收的情况下依然奋蹄向前，投资5亿+的不锈钢生产线投入使用，使双利集团走进规模化、专业化、产业化的方向发展。设计战略目标以及对战略目标的实现能力，就是双利集团对执行力核心的诠释。科学的目标管理是实现战略目标的有力保证，就如啃荒牛般一步一步脚踏实地登上双利全球化的巅峰。我们坚信，有着激情、坚毅、夯实、责任、进取的双利，凭着自己的努力和社会期待的目光，必将在世界的东方放射出最为耀眼的光芒。